想快啲買到比特幣？第一步，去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下載 BitGet App， 安裝好就即刻開始。開戶時記得輸入推薦碼，即刻享受50%手續費減免，新手都有優惠，抵玩，快啲註冊啦！可喺片下資訊欄揾到推薦碼，用你電郵填資料，同時設定用戶密碼，之後撳送出。BitGet 平台好簡單，幾步就搞掂，乜都模式都得。去電郵 inbox 揾返驗證碼，輸入返落 BitGet 就完成註冊，幾秒鐘搞掂，快！之後準備做 KYC 驗證啦。要喺 BitGet 買幣，記住要做身份認證，根據指示影返張身份證、駕駛執照，跟住步驟走，好快過，穩陣又方便。之後再自拍一張 BitGet， 保證你資料安全。完成之後，身份驗證幾分鐘內批核，快到飛起，證明你已經 ready， 隨時買幣。認證好就可以入錢，根據 App 教學加港幣或者 USDT， 超簡單，支援 Faster Payment、銀行轉賬等方法，彈性超高。